最近几年自媒体行业是越来越卷，就连本该严肃的内容都开始偏向于各种花活和剪辑技巧。我这个年纪实在没有太多的精力去掌握那么多专业软件，从技术上卷不过这帮年轻人，就只能从效率上拼一拼了。那选对一款简单易上手、综合能力强的视频剪辑工具至关重要。从 Premiere 到 Final Cut Pro 看过很多教程，也走过不少弯路，到头来才发现，如果不是从事专业的影视剪辑，还是国产软件更适合我们。国产软件就像国产车，基础配置更全，布局操作也更符合国人习惯，尤其是对于刚刚入门的朋友，功能命名通俗易懂，不至于还没开始剪辑就被一些专业的名词搞得一脸懵逼。尤其是随着 AI 的兴起，软件行业也掀起了一波又一波的创新浪潮，剪辑圈也不例外。我用过的第一款剪辑软件是万星神剪手，后来改名叫万星喵影。转眼几年过去，功能自然也是今非昔比。最近官方推出了2025全新版本，让我们重新认识一下，在 AI 的推动下，国产剪辑软件到底有多强。第一，运动追踪。运动追踪就是我们在视频中添加各种图片或文字等元素，并让它们随着视频中主体的运动轨迹一起移动的效果。这种效果在 Premiere 或者 Final Cut Pro 里面是需要安装第三方插件才能实现，而且比较繁琐。而在万星喵影中只需2步：选择追踪点，绑定素材，选中原视频素材，在工具栏中选择运动追踪，也可以直接在右侧面板中的 AI 工具中开启。这时画面中会出现一个白色的框，调整位置和大小，范围越小，追踪效果越好。让它以篮球为追踪点，点击开始追踪，软件就会开始分析画面并自动追踪。分析完成，导入火苗素材，在右侧追踪面板中绑定，再调整一下素材大小位置，搞定。另外，万星喵影2025新增了平面追踪，我们可以用这个功能将广告牌中的数字替换成这个跳舞的视频，操作过程一样简单。选中素材，开启平面追踪，这里有自动和高级2种模式，用绿色框选出需要替换掉的部分，点击开始分析。分析完成，导入素材绑定，就替换完成了。即便不会用 AE， 也能做出非常完美的效果。AI 工具中除了追踪，还有镜头稳定效果，可以消除镜头抖动。另外还有视频降噪和去除广角畸变的镜头矫正，我就不演示了。接下来我们重点介绍一下抠图功能。万星喵影有3种抠图模式：绿幕抠人像、智能抠像和智能抠图。绿幕抠像最简单，素材库里有非常多的绿幕素材，我们随便选一个，开启绿幕抠像就会自动去除绿色背景，因为软件默认只能自动识别绿色。如果你想要去除其他颜色，用吸管吸一下就可以了。抠人像，说实话虽然很智能，但效果还有待提升。即便是精细模式，边缘位置还是有些虚。如果你只是为了娱乐，加上描边效果还是不错的。我用的最多的是最后这个智能抠图，用来抠一些建筑物体，非常方便。调整好画笔大小，在主体上随便画2下就能选中。如果默认颜色不好区分，可以在上方切换为其他颜色，然后调节一下边缘厚度和羽化值，点击开始即可逐帧抠图。你可以用它来制作这种文字遮挡的效果，随便调个色，加个音乐，一个非常有逼格的片头就很轻松就完成了。说到调色这个功能可有的讲，万星喵影内置很多经典 LUT， 并支持非常实用的肤色保护功能，不用担心肤色失真。滤镜库中还有非常丰富的预设，而且都是一些比较经典的色调，随随便便就能轻松出大片。如果你想把2段素材统一色调，或者想模仿某种特别喜欢的风格，别再费劲巴拉的调节参数了。万星喵影还有一个非常省时省力的功能，仿色。你只需要把原视频和目标视频或图片放在同一轨道上，然后在颜色面板中开启精准仿色，选择目标颜色，保存套用，完成。下面可以调节强度，如果皮肤颜色失真，还可以调节肤色保护。反过来，你也可以把第2段视频一键生成第1段视频的色调，所有生成的色调都会以预设的方式保存到仿色面板中，方便以后一键套用到任何素材上。AI 音效，我觉得才是 AI 和视频剪辑软件最牛逼的结合。音效不只是简单的脚步、车流等环境音，还有更多用作情绪表达和营造环境感的特殊拟音，而它们都有各自的专业名称，比如 Whoosh、Razer 等等。作为一个非专业影视人员，根本不知道如何搜索。知道了这些名称，你还要研究去哪里才能免费下载，并且还要担心版权问题。而小白最常走的弯路就是看见别人分享的音效包就下载，动不动就几个 G 的压缩包收藏了一大堆。然而想在这么多的文件里找到你需要的音效，更是大海捞针。而在万星喵影中，只需输入关键词就能得到你想要的任何音效。设置里面可以选择时长和生成数量。试听一下没有问题，直接拖拽到时间线上，省去了你去网站搜索、下载、导入的繁琐过程。
包括之前抠图演示中用到的音效，也是我用万星 AI 生成的。AI 音乐就更简单了，直接在系统标签中选择好情绪、主题和流派，就可以一键生成你想要的长度和数量。重要的是免费可商用，完全不用担心版权问题。那这种情况下，正好利用一下仿色功能，让所有片段色调达到统一。除了音乐音效，制作视频离不开各种图片、视频等素材，这也是万星喵影比较良心的地方。它除了自己的海量商用素材库，还接入了新片场和视觉中国，需要 AE 制作的也有各种模板可以直接套用，文字标题更是个个喜欢，甚至还可以制作 3D 文字。另外，制作字幕有语音转文本，制作旁白有文本转语音。除了我上面介绍的，还有我没有说到的 AI 遮罩、曲线变速、关键帧等等很多强大实用的功能。利用这些资源，即使对剪辑软件不太熟悉的人也能制作出专业的视频，从素材查找到快速出片，真正的一站式高效剪辑。虽然我在自媒体领域没有什么引以为傲的成就，但还是有些话想送给刚入门的朋友。在视频制作的圈子里，一个普遍的误区就是将大部分时间和精力投入到学习复杂的剪辑软件上，而忽视了视频内容的核心——创意思维。剪辑软件和技术应该是实现创意的工具，而不是主导。一旦故事构思完成，选择合适的剪辑软件和技术来实现这个故事，就会变得更加直接和高效。所以下次当你准备制作视频时，记得先问问自己，我的创意够吸引人吗？而不是我要学习哪个剪辑软件。通过这样的转变，你将能够制作出更加引人入胜的视频作品。